见炊烟升起，暮色照大地，遥闻阵阵炊烟，你要去哪里？夕阳又西起，黄昏又华衣，诗情画意虽然美丽，我心中只有你。Hello， 多谢晒大家喺六月十二号 YouTube 直播对我的支持。首先要多谢 PayPal 的支持，多谢新加坡黎小姐、新加坡徐先生、马兰西亚阿姨、美国波士顿网友任生苦短、美国纽约张先生、美国南加州的夏先生、加拿大多伦多网友 KH128、加拿大温哥华的邓先生、加拿大温哥华的袁先生、英国曼城的飞哥、网友 Alan Alan、新界大埔冯先生，同埋一位唔想公开姓名的海外朋友。直播开始之后咧，收到美国南加州的黄小姐，多谢多谢银行过数支持啦，多谢 KK、美妍姐姐、玉玲姐姐、阿 wing 姐姐、柴湾文先生、阿 May、Mimi、黄立天先生、范姐、新加坡龙先生、Cindy Lee、瑞玲姐姐、广岛西区李先生、简生黄小姐、熊猫姐姐、三藩市谢女士、LA 林多多、大哥城何姐、YT 黄先生、Hello Kitty 陈先生、网友李小龙、阿宝前钟先生、KW 陈先生、阿 Man 苏先生、文哥、思思、麦兜、网友阿庄、钟先生、大侠、王伯。直播开始之后收到网友 Blue J 同埋 Winby， 都多谢微信支付支持我嘅澳门嘅吴先生、澳门嘅阿梁先生同埋阿强，仲有直播间咧送咗好多 Super Chat 俾我啲朋友。呢段时间你冇加现，都冇乜上言，多谢呢一班好朋友对我一路嘅支持。你哋嘅支持可以俾我改善直播，再有勇气上去北京打拼，继续揾好听嘅原唱心歌俾大家听。喺度多谢晒大家，下个星期再见啦，拜拜。在这里要感谢六月十二号 YouTube 直播大家对我的支持。首先感谢 PayPal 的支持，谢谢新加坡李小姐、新加坡徐先生、马来西亚阿姨、美国波士顿网友人生苦短、美国纽约张先生、美国南加州的夏先生、加拿大多伦多的网友 KH128、加拿大温哥华的邓先生、加拿大温哥华的袁先生、英国曼城辉哥，还有网友 Alan Alan、 新界大埔的冯先生，一位不想公开姓名的海外朋友。直播之后呢，说到美国南加州的黄小姐，还有谢谢银行过数的支持，谢谢 KK、 美贤姐姐、玉玲姐姐、阿 wing、 柴湾的文先生、阿 May、 咪咪、黄乐天先生、范姐、新加坡龙先生、辛迪丽、瑞玲姐姐、港岛西区的黎先生、简先生、黄小姐、熊猫姐姐、三藩市谢女士、 LA 林多多、大哥陈和姐、 YT 王先生、 Hello Kitty 陈先生、网友李小龙、还有阿宝、钟先生、 KW 陈先生、 阿 Man 苏先生、文哥、思思、麦兜、 网友庄、钟先生、大侠、黄渤，还有直播开始之后收到网友 Blue J 还有温比。其实头先呢，仲有一位不想公开姓名的姐姐，都要多谢你。还有一位不想公开姓名的姐姐，也是通过银行过数的方法来支持我，谢谢您的支持。嗯，还有在直播间啊，还有透过微信支付支持我的澳门的吴先生、阿强、澳门梁先生，还有直播间你送我很多 super chat 给我的朋友。这段时间呢没有演出啊，一切都是靠这个直播来维持啊，谢谢你们的一路的支持，在大家啊最艰难的时候还要扶持我、宠爱我，谢谢，让我继续可以有信心努力把直播做好，还有上北京去打拼，还有找好听的原唱歌给你们继续做我想做的和我应该做的事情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我们下次直播再见，拜拜。遥见炊烟升起，勾起我回忆，
坐在下，飞到我梦里。夕阳有诗情，黄昏有花意。诗情花意虽然美丽，我心中只有你。黄昏有花